哎呀，他俩是光折腾啊，就是不升档。而且豆豆一天要折腾好几次，真希望他们赶紧啊生个小宝宝就好了。先把这帘子给它拆了一个，但是你看豆豆是好老凶我，但是我想出来一个办法对付他，就这样子，他就没招了。他不知道咬哪个手指头，看见没？来，哎啊！原来放一个手指头的时候，或者这么过来的时候，他老是想咬我。你看这样他就咬不着了。哎啊！豆豆出来了，不行，我还真得给他封上，到处拉屎啊！免费的酸梅汤，好了，波波鱼上来了。哇，这一大锅！你这是吃了鱼了吧？啊？吃了什么？从网上买的，23块多，挺划算啊。你要不坐那儿就行，那块离空调远点，还有这一口人开，因为这块风口大。你要觉得冷，可以到那边离个人。吃完饭回来，豆豆又下来了。每天这样逗逗鸟还挺有意思。听人说。养鹦鹉对人体是有好处的，鹦鹉身上有一种东西对人体有益，可以让人长寿。好吧，不管这个研究靠不靠谱，但是养鹦鹉挺快乐的，单冲这个就可以让人长寿。小公鸟就是淘气啊，每天是变着法的玩，对什么东西都好奇。小母鸟就安静多了，小白基本上趴在窝里不动。我没有给它剪过爪子，所以说它现在的爪子好锋利啊！我现在都不敢让它上我的身上了，抓一下好疼啊！不过小鸟好像也知道，抓疼我了就赶紧松开。你爬吧，我看你最后能爬哪儿去？啊？上房顶啊？是不是准备上房顶啊？行了，上去吧。太厉害了你，真牛啊你！这是他准备起飞的前奏，先准备好姿势，试一试。这家伙把这个窗帘都勾坏了，你的爪子。哦。